电影《没有伤害》18日举办制作发布会，看到这演员阵容出现，就知道肯定是一部搞笑又逗趣的作品。其中朴英奎更是让姜素拉笑翻天。저희가단체신이많아요분위기가처진다살짝이제점심먹고잠이올때가됐다하시면이태리가곡을이태리가곡원어로선배님굉장히우리가흥명나게달려왔지만지금의살짝어떻게보면가볼게요마마손딴또데리체베르케리또르노다테라미아간소네디티체게르트벨조르노베르메마마손딴또데리체리베론다노베르케唱到欲罢不能太可爱，而在电影里头，每个人都分别扮成不一样的动物，意外的形象都超搭，毫无违和感。到底是怎样异想天开的剧情，已经太期待啦！Thank you.